如果你在桃树上看到这种东西，那你就要留意一下了。它就是桃胶，我们家乡叫它桃花类，是桃树受损后分泌出的胶状物质。很多人都不懂它，都把它当脏东西给忽略了，那就太可惜了。有经验的果农常把它收集回家，把它浸泡清洗干净，然后放入砂锅里，接着再来一把去核的红枣和一把枸杞，再放入适量的冰糖，最后倒入2瓶纯牛奶，上锅煮30分钟后，转小火再焖5分钟就可以了。盛到碗里就可以吃了， Q 弹又有嚼劲，满满的都是胶质。你知道牛奶桃胶羹吗？